品尝安徽省宿州市狗肉馆，尝尝宿州市的狗肉怎么样。对，懂懂。找了多少家、啊、沛县叫正宗沛县原种狗肉，看下沛县狗肉太有名了。奶奶，这个来宿州市沛县狗肉还行，狗肉这玩意现在就有名了，这有名的就是沛县。中国四大狗肉就是沛县呀、玉林呀和那个贵州呀，还有朝鲜延吉，这个是中国四大狗肉地方。在宿州市派到沛县狗肉，这像这个多骨头，骨头多少钱斤呢？骨头18块钱斤。哦，嫩。对，这是肉。哦，肉多少钱斤呢？肉45。啊，又45。好，好像这个狗肉就是45块钱斤。对，带骨的给它。不带骨给它。带骨多少钱斤呢？带骨的一斤取2块钱。哦，那你给我们来两个呢？来多少？来个一斤就行了，尝尝。尝尝你这个也是咱沛县绝料。要什么样的牛？要瘦的才要肥点的。我们要这个肚子，好。是吧？好，不能你。能弄多少？不要死，好就整块的。就这样的好。你多少钱一个了？45。这是，赚那80块钱的够吗？太多了，不要。这都七十多，七十。啊，去掉，我要一斤多。啊，要一斤就完。一斤。好的。你家人也太难找。难找吗？难找。这都搁这干的马上20年了。我朋友讲的，告我讲你家这狗肉还比较好吃一点。一斤45。好的。得长个腰子是吧？好，谢谢。哦，这是老卤，这就是老卤，只有老卤卤出来狗肉才好吃。老汤啊，对，老汤。好了，我扫了。哦，这叫原汁狗肉，知道吧？你看，叫原汁狗肉。这个咱宿州市也有原汁狗肉。对呀、啊，他这个还是只有沛县狗肉才有这么烂。哈哈哈哈哈！你看看，对，哦，这个其实来的这个应该好吃。哦，这是骨头，对，骨头好吃。这正好，正好，咱沛县就没有这样骨头，这18块钱斤还正好的。你在合肥这样骨头多少钱斤？100块钱斤。咱这边带到合肥多。合肥是100块钱斤，就是骨头。多、啊。对。那价格有点高。对，就是这个100块钱斤。哎，你看，只有沛县才能有这个狗肉，才有这个味道，才有这个烂，很烂。其他地方的这个，像我们合肥啊，他就不喜欢吃烂的，他要吃有嚼劲的，有刀斩的。你们就是手撕。又来了，要说多少斤？45。45斤啊，这个前门后道，这个就搁后面整吧，没搁前面的。对对对，我现在已经创建开始了，是吧？这个是要保持水平，创建文明。对，你看，好，这是还热的呢。咱家一天能卖多少斤呢？能卖4-5斤。一天能卖4-5斤呢？啊，太厉害。哦，他这个你加上沛县生意就好了，沛县狗肉有，沛县狗肉还就这么错的。你是哪里人呀？我是小县的，俺家对象是砀山的。哦，小县的，对。对，肯定是是这边才能学到这个。一般这个沛县他很保守，他不往外教。沛县狗肉一般。肯定人家是自己
他不叫，他不叫。这叫小骨腿吧？这个。对。这叫小骨腿。尝尝。你看，这个沛县狗肉它就有这个特有的味道，香味，鲜香味。其他地方，它狗肉，它脆溜点，要么是做这种川菜呀，我到山东去，它那个狗肉就是百年什么狗肉馆都不行。不香，对，它有鲜香味。酒都发黄、像这个狗肚也只有沛县才能有这种手法。